流感后咳嗽老不好，是病毒没清干净还是细菌感染？教你判断。流感烧退，咳嗽却粘上了你，晚上躺平了就咳，说话费劲，到底是病毒没清完还是又发炎了？这咳嗽啊，多半是感染后咳嗽，不是病毒还在作乱。这条视频呢，教你如何在家里自己判断流感病毒会破坏我们的气道黏膜，导致黏膜下的感觉神经末梢暴露出来。这就好比皮肤发生了个口子，虽然伤口愈合了，但新长出的嫩肉特别敏感。此时呢，稍微一点刺激，吸口凉气儿，闻点油烟，甚至呢，通过正常的呼吸的气流，都足以激发剧烈的咳嗽反应。这种咳嗽有个特点，大多是干咳，就算有痰也很少，而且是白色的，不会再发烧。除了咳嗽，精神头还不错。这其实身体在修复的过程占了流感后呢的80%。我们要真正警惕的是细菌感染，这是流感后可能出现的新问题，得以及时处理。出现3个信号，别硬扛，赶紧去医院。这第一个信号就是痰的颜色，如果从干咳变成了大量浓痰，颜色黄色、绿色，甚至是带点铁锈色，说明呼吸道出现了细菌繁殖，这是明显信号。然后体温又烧起来了，流感后体温正常几天，突然再次发烧，尤其是38.5度以上，东高烧，大概率是细菌感染引发的新问题，而不是流感的余波。最后一个信号就是全身不带劲儿，还有胸痛气短，伴有咳嗽，又开始浑身的酸疼、没力气，甚至呢感觉胸口呼吸困难、喘不上气儿，这可能是感染加重影响到肺部。我们再来说一下应对方法。如果是普通的感染咳嗽，多喝水，保持呼吸道的湿润。1岁以上的孩子和成人可以喝点蜂蜜缓解。建议呢，每次一勺，用温水调开，每日2到3次，同时避免与某些感冒药同时服用，以防止成分叠加。饮食上别吃辛辣刺激食物，给身体1到3周修复时间就行。但要是出现了浓痰、再次发烧，这些细菌感染信号，一定要及时就医。医生会通过听诊、血常规检查等判断。当怀疑肺部感染时，通常会通过 X 线影像学检查来判断。必须要时呢，使用抗生素治疗，千万别乱吃药，延误了病程。按我说的，先进行对照判断，别瞎扛，也别瞎吃药。希望大家能早点摆脱咳嗽困扰，呼吸顺畅。